来一发。灵魂之子啊，求给啊！红蘸料加给直接就快少来一点蒜。灵魂之子啊，加给。
简单是吧？今天咱们简单的吃个牛蹄啊！来，倒上老板家带满口香椒盐，来点汤汤的菜籽油，再来点蒜，灵魂之子椒盐。 太滚了！太棒了！灵魂之子椒盐。